被人又炸了，太多人，要完蛋了，那边全是地震。走，十秒了，十秒了，走，走吧。哎，赶紧要走了，他们呢？哪里有好玩的地方？他们去。
有个极客零零一，极客零零一也贵哦。卖吧，当然这不管讲上不甜，这些呀，一号最大。
道路上出现的各种车辆部件，您收集的越多，你的分数就会越高。我们将会为排名前三名的朋友送上喜悦的礼品。好，接下来我们一起来倒计时，三、二、一，游戏开始。我们的游戏时间是两分钟，两分钟之内呢，大家一定要多多的去收集车辆的部件，这样的话，您的积分才会越来越高。只有前三名的朋友才能够获得我们第二名为大家准备的精美大礼包。目前时间还有1分20多秒的时间啊，现在的积分相差的不是很大，所以后面的朋友们都有机会的。好的，我们的时间来到了最后1分钟的时间喽。如果说你还没有进入我们前三名的朋友们，要继续加油了啊！目前排名领先的是 ID 号为03666的这位朋友，积分呢是700分，后面的朋友们还有机会。我们最后30秒的冲刺时间给到大家。这个跟上面那台有什么不一样？10点半、11点半、1点半、2点半和3点半，期待大家届时再次莅临比亚迪展台。谢谢大家。马小马和海洋马的膝盖，这个太贵了，给我找出来。
通啊，还通，那都京通啊。广渠传奇定制国潮杯子一个或雨伞一把，金融里超低首付零利息金融方案，置换里二手车置换即可享受高达1.6万元补贴，转介里老客户转介绍新客户购车即可免费享受常规保养一次，订车里现场订购广渠传奇任意车型凭收据可免费领取统一查理王林箱，专享里到店预订影库即可获得影库专属礼包一份，抽奖礼现场订车即可参与超值领域瓜分5吨汽油最高2年油价补贴， VIP 里现场预订引爆赛道版或影库即可享受抽取航空火箭发射现场观摩门票一张。好的，播到这里我们本场活动圆满结束，感谢各位的朋友的莅临，谢谢大家。
山。你要看一下那些再拿一层来一层，这个都看到了吗？私域红宝啊，对啊，那你要改一下，啊，彩花也行。